今天一条热搜实在可笑，说袁姗姗变成了绿茶婊，背着张小斐不停把她吐槽，说她打呼噜响得让人无法睡觉。几年前的烂事又翻出来重新炒，当事人估计早就和好，偏偏有些人没完没了，又喊又叫，仿佛在大声说都来看看。袁姗姗视频里故意聊骚，弄得张小斐面子不要。张小斐这么打呼噜吗？那你有这理由吗？那你们谁说张小斐打呼呀？他说的。他真的打呼噜吗？我感觉他对的。不承认说你说他打呼，哎，我问你个正经的问题啊，你到底打不打呼噜？我不打呼噜，你说呢？人在家中坐，锅从天上来，现在又开始闭编排，有人说他好，有人说他坏，袁姗姗感到很无奈。我所有的不解和愤怒，没有一个人能回答我。我真的不想再这样下去了，我想有个了断。于是乎发了个博文检讨自己做人的失败，最后说自己打呼噜世界第一，整不好都可以拿金牌，求求某些人早点歇菜，如果没钱还房贷，就自己搬砖或者直播装装小可爱，别为了一点流量总惹女神不自在。这究竟是炒作还是造谣？当时明明就是几句玩笑，偏偏被添油加醋，瞎编乱造，使劲被人敲打后脑勺。哑巴吃黄连，有苦难告。袁姗姗又是道歉又是求饶，张小斐在一旁哈哈大笑。他觉得陈年旧事实在无聊，有些人看热闹不嫌事大，挑拨离间真有一套。明星打个呼噜也能上头条，你有那时间不如买张票。如果觉得袁姗姗不好，完全可以去电影院看看《你好，李焕英》。支持下张小斐凑凑热闹，何必出口不逊，脸都不要，动不动就开始敲键盘，一顿网暴。不是袁姗姗说话不经过大脑，我看是你们莫名其妙，素质低到你那水桶腰。最后我站袁姗姗一招，袁姗姗说话好，情商高，不要听某些人叨叨。人有失言，马有失蹄，指责别人的时候，请看看自己。